大家好，我叫奥敏儿，今年我17岁，我是从美国芝加哥来的，我在中国最喜欢吃上海的小笼包，和我很喜欢去长城和东方明珠。我最喜欢的中文歌曲是李花又开放。遥遥洁白的树枝，花雨满天飞扬，两行滚滚泪水留在树下，给我许久的故乡永生难忘。哦，永生永世我不能忘。谢谢。新中国音像吧，记得为我比心。